没有标志的话， okay. 立储系统，你看平常就是我们号称一年就百万人口的，然后来到这里他又不会走分流的话，只要一点太多。议员许素霞语重心长的说着，指出设置分流告示牌的重要性。头一五一线因为是通往县内热门景点溪头的主要路段，若不分流至55线替代道路，塞车问题实在很难解决。溪头地区，咱观光处的一个统计，我们一年的一个观光人数大概有超过百万，所以称得上是百万人口的一个旅游景点啊。大家为什么爱来云林溪头这些所在？真的是风景非常的水。那虽然是游客非常多，但带来的就是讲啊，我们的一个交通的一个拥塞问题，所以都特别拜托咱的县府跟我们的公所来到啊，我们这个路口这个地方来做一个会勘哈。分流指示牌不仅要制作，还要够醒目才能达到效果，因此议员许素霞特别会同县府公务处人员前往会勘。因为咱之前也能看出咱这个啊管护者的一些分流的指示标志，真正是有较细点去做，所以啊，首先讲咱哪讲来溪头佚佗，你要等于啊，第三要等于啊，咱水利顶顶吼啊，大家拢是行咱这啊一五一线，所以首先讲整个沿溪公路在假日的时候，真正是太加非常严重啊。送好的家嘛，一点五万公啊，我们县府的一个指示标志，乃当这个较明显的就是，其实咱有真侪替代道路会当行，比如讲啊，像咱伫大澳家，咱会当甲游客引流到我们的那个。啊，55线哈啊，或是说我们在那个啊那里广兴路口这个地方，也可以分流到啊我们的55之1线啊，或者是讲咱等下离咱的抽 K 的所在吼，可以分流到131线哈。议员期许县府公务处能够处理这项地方上的诉求，让鹿谷地区假日塞车问题得以舒缓。非常感谢哈，我们那个许素霞议员哈。他对地方的一些那个关心的，我们一五一线啊，上我们的高速公路，他有一些指标上不清楚，啊，所以许素霞议员建议我们县政府哈，能够在我们这个55之1，还有55之2哈的那个岔路口里面做比较大型的那个哈标志哈。我刚刚只是标志对咱游客出外开车来讲，真的是非常重要。那会当让咱游客来看解说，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些分流的一个指示的话，顺着我们的一个分流。雷照，我相信会当舒缓我们整个那个啊一线的这些平常假日塞车问题哈。行车的顺畅是地方观光及生活品质的指标之一。议长何胜峰盼县府公务处能够尽早实设大型分流告示牌，以造福鹿谷乡民众及游客。民选重新鹿谷采访报道。